大家好，我是电脑小厨哥哦。那我们基本上就是这个工业用风扇用很久了，那它这个网格比较细小。那我们一般买的就是五金行，或者是一般买的它带这种100多块的那种斜口钳。那用可能它斜口这边就是会钝掉。那我后来是我们自己在用电脑相关的，我后来是买这种比较好的，就是电子用那个薄光的 ProMit 的型号应该是8PK905A， 那这个可以剪到大约2mm的铁线吧。好，那我们就做示范看，比如说像这个剪辑的话，它因为比较钝啊，所以它可能要比较难剪，比较需要用力，对。而且就是毕竟呢，这个用久了比较容易钝掉了哦。那大概是2根的话，大概是这样子，就不要用力啊。然后我们用的话，比如说像宝光蓝色的话，是905A 的话，就应该是比较，因为我之前是剪过蛮多个还没钝掉哦，所以基本上应该是轻松多了哦。就轻松多，你听声音就可以听出来，就是它的差别哦，就很轻松、清脆的声音哦。那你再用这种旧的。就剪起来，那剪这种钢线，剪这个铁线的话，是要让它透风比较顺畅，不会堵住啦。对，那大概有一个距离，大概就是这样子。那我们最后再演示一下，就是宝光的轻松多了，而且它比较小只，所以施力其实也是蛮轻松的。哦，手工具好坏其实也是有差啦。对，那自己用的话，价格也差没多少吧，200多、300多跟100多，但是这个一直也是可以用很久。那大小差别其实就可以看一下施力的力矩，那小只反正还是比较力，那有需要你们自己去考虑吧。我们刚刚剪完之后，它这样子通风量就是比较大，然后整个直吹这样子哦，那效果就好很多，就不会整个塞住，而且比较不容易卡灰尘跟脏污在上面。然后有需要你们自己就要变通一下了。